我妈妈咳嗽有一段时间了，营养中心的医生，哟，他的经验真是丰富，积蓄真是好。我们嘛都好像测都没测一下子，是吧嘛？不疼吧？营养中心周医生来查房，我妈妈在咳嗽，是不是啊？还是有痰出不来？哎，继续打呗。就继续治疗。我也还活。谢谢你啊。不谢。今天继续输液消炎。今天是输液消炎的第3天。早上左手打了不行，又打脚，脚也不行，最后还是决定打左手。因为昨天右手其实打得很好，出来了打针的时候没压好，青了好大一块。蛮坚强嘛，好啊，今天打了就好了，好不好？妈妈住的医养中心就在我这个酒店的正对面，医养中心过街就到了。今天早上呢，就先到她那边去，因为昨天前天她都咳嗽很厉害，在医养中心输液了，也不见好。今天打算把她送到医院去，所以很早我就到房间去了，到妈妈的房间去了。但是看到情况又还好，所以呢就现在回来吃个早饭，都做完了。这是我居住的房间，现在马上到妈妈那边去。妈，今天虚乙第3天明显好多了。早上起来下午茶，就自己在这里清桌子、清梯子，清到这桌子上面每一样东西都归位，是不是啊妈？是的。清得好。这个是我们的轮椅，坐到轮椅上面是的，是我的同学我送来的。好，你要不弄，我把这个拿开。哎呦，还自己推轮椅呀，那么重呢，厉害呀嘛！好，我来了，厉害。妈，今天打了针真是好了，我看到你俩恢复精神头，我蛮高兴。好，考好针了，考试了啊！1加1等于几？1加1等于几？妈。什么东西啊？1加1等于几？2啊。2加2等于几？4啊。5加5等于几？4啊。4，太厉害了！我叫么事？哪个？我叫么名字？你叫么子？我是不是叫熊文环呐？我叫么名字？我忘记了。做么事做？你来说来，左指导，我叫左指导。我是不是叫左指导啊？你不是的。那你要晓得，那我叫么事说来？你要喊我一声，喊。我忘记了。好，那我走的，你要喊么走，喊名字。喊呢？记不到了。左安桥。你叫左安桥？没有。啊，我叫转牙。专利那是肯定。还是晓得。你俩叫么事的？我叫熊文环。可以。嗨，再说我叫么事？刚才说对了，我叫么事？我叫熊文环，你叫么子？左叫手的，忘记了。没得关系。还没去。再说一下子，我叫么事？左安利还是转牙转桥？转利转牙转桥，哪个？我叫么事？转利。对了，谢谢你啊。我叫祸不单行，咳嗽好一些了哇，他呢有胃疼。来，你来把他手上放开，我用个热水壶灌的水，跟他俩这个胸口这个地方、胃的这个地方敷到在红了，这么感觉好一些。刚才蛮难受，是吧？你要坚强，不要紧。我要是再不好，我们就叫医生啊。可能是量了胃。看那有停不停的。现在好些了没有呢？当时都。好些了，